大家好，我是科技 KKK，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加密支付网关啊，个人和商家都可以用它来匿名接受加密货币。好，我们怎么操作的话，我们先登录他们家的那个官网啊，官网这边的话是有中文可以切换的啊，点一下中文，这边语言切换可以切到中文，到中文以后，我们点击这个。我这个是应该有账号注册的，我先退出。好，你们到了这个地方，然后我们点一下这个注册。注册的话，你可以用电子邮件，也可以用手机号码。但我推荐大家用电子邮件啊，这样的话就能做到匿名啊。用电子邮件的话。它有两种啊，一种是做用电子邮件，还有一种是用手机。那我推荐大家用电子邮件。电子邮件的话，它就有一个电子邮件加一个密码，然后点击一下创建，就能创建自己的支付加密支付网关啊。好，我们再点一下这个登录。好，登录完以后，它有这三种钱包，一种是个人钱包，也就是你自己，别人要给你打加密货币的话，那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个人钱包来收钱、收加密货币或者支付加密货币。第二个是商务钱包，商务钱包是针对那些自己要建网、自己有网站要建立支付网关的，就是比如说你卖什么东西，然后你想提供加密货币的支付方式，那就用这种钱包。它下面有一个创建商家啊，我们这边点一下，然后创建商家的名字输一输。然后直接创建完以后就是这样啊，这个设置里面它是有 API 的，你们就按照它提供的 API 文档里面，就跟着它那个 API 文档去进行操作就行了。这个应该还是蛮简单的。哦，我们再说一下啊。好，这些是他可以通过这个账户网关里面获得哪些货币的支付啊？那个 BCH、BNB、BTC、BUSD，还有 USDT、ETC 这种主流的都是支持的啊。然后它手续费是收2%。哦，我们再看一下个人的啊，大家因为主要是个人的话就是点这里，然后获取钱包地址，然后这边选择你要收款的，比如说我想收 USDT。我们点一下 USDT，然后它这边网络就出来了。网络的话，大家常用的是 TRC20，也可以使用这个 BSZ BEP20。选择你的网络，这边钱包地址就出现了，还有二维码，然后你就发给别人，别人扫一下这个码或者填一下这个地址，就可以给你发送加密货币了。收款也是很快的啊。这是收款啊，这个地址就是我那个屏下方的那个打赏地址。能想打赏的话就打赏一下啊，分也是爱。哦，这边还有一个钱包啊，叫 P2P 贸易钱包，我们点一下啊，这个就是 OTC 交易，但它这个 OTC 交易的话，它现在点进去看一下，它这边有的话只有所有法币啊。他这边购买的话就没有，但是你要卖 USDT 给别人的话，这边所有法币里面它就出现了两个俄罗斯的，只要卖入，就你把 USDT 卖给别人，别人给你转那个卢布，但是必须要这些支付方式啊，这应该是俄罗斯的，我们现在用不到，但我相信啊，因为它这边所有法币里面是包含了 CNY 的，我相信不久的将来，国内的商家应该也会介入它。哦，然后我们再讲一下其他的啊。就这些货币都能通过它进行匿名支付，然后它创建的话是不需要。各种 KYC 都不需要啊，你反正只要收完钱以后，
就可以打出去，因为我看到没看到他那个账户里面说要你进行实名认证什么的，好吧？好，我看一下他这个，他这边有个KYC 个人钱包，但他这边又提示不需要 KYC 程序，使用法定的网关需要验证。我们点一下啊。我觉得他应该是，就是你个人收款的话，应该是不需要 KYC 的，但是你可能需要他那个，你需要在他的网站上面进行第二批，也就是把那个加密货币转成数字货币交易的话，他这边是需要进行 KYC 认证的。好，我们点一下这个啊。再回到那个，再回到钱包这里啊。然后你比如说你收了 USDT，然后你想换成其他的加密货币，这边也是很简单的，可以在这边兑换这个地方进行操作啊。他们网站也可以直接进行兑换的，然后兑换的比例也在这边。你要是觉得合适的话，那你就可以直接在他这边进行兑换，把你的 USDT 换成 BTC 或者换成 ETH 都可以的。那大部分人应该还是用它来进行海外收款，收完款以后，把这个钱再提到混币网关里面去转一转，这个钱就完全匿名了，就追踪不到了。但是，你最后这个钱还是要通过，不管是通过 OTC 也好，通过海外的 Bitfinex 啊或者 Coinbase 啊这种大的交易所进行变现的话，那还是在交易所里面还是要进行 KYC 的。等于说你能收钱的时候能保持匿名，但是你最后变现的时候的话也是需要 KYC 的。它只能保证你，但是这个收到的钱跟你最后变现的钱的话是中间是不存在任何关系的。你假如是收到的钱去加密，就那种混币模拟器，混币器里面去混一混的话，那至于怎么样混的话，我这边就不操作了啊。你们有需要的自己可以去找相关的教程。好，这个教程就到这，谢谢大家收看。然后大家有需要的话就可以去注册一下，反正这个注册也挺简单的，有这么一个注册方式的话，你海外收钱就会容易多。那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边，大家有需要可以去下方链接注册一下啊。